欢迎大家来到兔女郎的频道，是兔兔郎。我们今天要来讨论生产前与生产后你的想象与实际的差异。你生产前非常焦虑，你什么都焦虑。你们还记得我们之前有拍过孕妇焦虑的影片吗？那时候第一大点就已经先讲到对小孩子的外表感到焦虑。他长这样，焦虑想说宝宝长很丑怎么办？不是，因为我会担心，是因为我小时候真的很丑。我那时候说我很怕他长得超像我，那时候看那个超音波我就觉得好像我，有一点点没有敢跟你承认说其实我觉得超像我。人的语言是有能量的，你讲出来就成真了，就越来越真，越来越真。你以为你不讲出来想在心里有比较好吗？他就是像我。他是你的小孩，像你很正常。然后那个一生出来你抱给我看的时候啊，我一看就是好像我，就我迷你版的我，对不对？但我觉得他长得蛮标志的、啊、因为我在那一片的时候其实有讲到说我小时候很衰什么的，可是我后来又回去看了那一片，就我小时候的照片，我觉得我有一种气质，看人会这样看，这样看。对，可是我发现恭喜不会，然后他会笑，我跟他的个性其实是差很多，还有眼神也是差很多，然后呈现出来感觉完全不一样。恭喜眼睛很圆很亮，他就是好好的看，水汪汪的看，他不会像你这样看。这样到底是什么意思啊？我在看我以前的照片，我想说这什么意思啊？恭喜笑起来好可爱，会这样，还会歪嘴一下，会只单边笑这样。然后你笑起来这样，长相想象跟实际的差别，那这样有什么差别啊？气质的差别。对啊，就很漂亮，然后会笑，眼睛很亮、很圆、很大。我们之前有提到说，就是个性不同、气质不同，其实整个人出来的感觉是差很多的。对，因为眼睛是灵魂之窗嘛，我觉得眼睛如果呈现出来那个眼神跟那个状态不一样，我觉得整个都会不一样。然后那时候我还说对生产这件事情感到很焦虑，你那时候也说你很焦虑，我们两个都很焦虑。你实际经过之后，我还是很焦虑，我现在很失控吗？没有，你现在很慌乱。看所有的门打开我都很紧张，不可能握拳。我跟你说生产这件事情就是很可怕。为什么大家会说什么生产很像走一趟鬼门关？虽然这个讲的比较夸张一点，可是我真的坐在旁边我真的觉得坐立难安。这种感觉就有一点像是说我很怕医生突然问我说保大保小你要保哪一个，就是脑袋很多这种很可怕的感觉。我其实回想当天那个经历我还是觉得很可怕，触目惊心。那个过程我其实真的很不喜欢。我觉得我已经尽可能让自己符合期待去度过这全部的过程，可是其实还是有很多难受的地方。因为你在那个过程里面，其实你在经历一个你人生中完全没有过的经验，你内心就会感到非常的害怕冲击。我也是没经历过，但是我真的觉得有种伪生产的感觉，好像我自己也生过一次。因为我们两个都是第一次，不管你是第一次陪人家生产，然后我是第一次生产，其实我们都会把那个感知放到最大，那个感觉好像回到小宝宝的时候，你所有的感知都很大。你知道你生完我也虚脱吗？我知道啊，因为我整个太紧绷，等到确定你们两个人都平安没事的时候，我整个放松下我就虚脱。总之对于这件事情，我觉得我们的焦虑跟实际是差不多，不同层面，但总结来说焦虑只是差不多。我也觉得差不多，每位母亲都非常的伟大。你还记得我们在生产前，不管在怀孕期间，甚至我还没有怀孕的时候，我们计划怀孕的时候，我们都会想象这会是一个什么样的宝宝呢？其实我们也曾经有许愿，许愿说他是个什么样的宝宝。那我这样是不是自打嘴巴？我之前还写一封信给儿子，然后说什么，我期许自己能在未来每个时刻都能明了自己与你是不同的个体，我期许自己不该总是用自己的角度看你。哦，不一样不一样不一样，我们许愿是非常肤浅的。关于长相都许了好多个愿哦，比较多着重在长相的部分。长相跟那个性格吗？我有点忘记。性格有一点，可是因为长相就是基因的组合啊。你知道有些人会说他把他爸爸跟妈妈的缺点全部集合在自己身上，当然也有一些是把爸爸跟妈妈优点都放在身上。那我觉得既然他无论如何都要有个外表，要有一副皮囊的话，那我当然就是有我自己的喜好啊。你最大的喜好，你说你一定要有一个大垂垂眼。他这不垂很难哎，因为我也是垂的啊，东东也是垂的。废话，一定是垂的。没有没有没有，你知道你也是垂垂眼，可是你不一样。我要的是奶狗，奶狗亮亮的、清澈的，希望它是有一种对于这个世界是充满期待跟新奇。因为你知道有些婴儿的眼神就很老成不腻，感觉很厌世，觉得我为什么出生在地球上。我觉得连我小时候的心态我都觉得是这样。万岁虽然是一只小公狗，但是它不管是在台湾还是在美国，它都被称赞就是漂亮，在国外就是 beautiful， 结论就是漂亮。我就觉得 OK， 漂亮男生其实也不错，就我希望他是一个漂亮的小男孩。那我觉得他其实有在外表上达到我的要求。要求
对漂亮的定义。我插一个问题，对于许愿这件事情，那时候有没有人跟我们分享过许不许愿的事情，然后该不该许愿这样子？有人分享，有妈妈说她在怀孕的时候许愿，然后小孩就有达成。我反正也抱着这一种玄学的事情嘛，不许白不许，没达成就没达成。如果有嘞，你可以表达你的喜好啊，你要长怎样其实是你的自由啊。对，我还是可以说，这是一个心理上的安慰，你知道，我就怕你真的许了之后，发现他都有达到的时候，你就会怪自己不够弹性，后悔自己不够弹性。所以我是秉持着这样原则，反正我知道他成为胚胎那一刻起，应该就定案了，其实已经定案了。对，所以我就管他的，我就是照许，很贪心贪婪的许。但我必须说，很神奇的是，他都还实现了。我觉得很神奇，这个漂亮其实我们是放在内心，就是我们自己有讨论过，但后来发现他生出来之后，很多人会用漂亮来形容这个婴儿，说你生了很漂亮的小孩。就除了可爱之外，会有漂亮，这一点觉得就跟万岁蛮像的。我还希望他很秀气，不要太粗鲁嘛。结果他喝奶真的是非常秀气，喝一个小时，每天没有一个小时喝不完。他就是很优雅的慢慢喝，护理师轮班嘛，然后轮到他的都会特别跟我们说，他喝奶蛮秀气，不像其他宝宝可能会用啾啾啾啾啾用抢的把他全部这样渴完，他就是慢慢喝，秀气有。这个愿望有时候许的时候，你想象的样子跟他其实有一个反面，很难在许愿的时候想得到。许愿的时候你知道很小心，他会有一些副作用。对，就是认知上的差异。他是秀气没错，可是代价就是你要喂他喂一个小时。人家可能20分钟就搞定，半小时就搞定了。对，你有许希望他会笑，因为你是一个不会笑的小孩。如果像你没关系，至少要会笑。我很常看到我小时候照片，我想说，可是如果这个小朋友会笑的话，好像其实就会可爱，就可爱了，对对，就没那么衰。对，然后我就说我希望他可以把感知放大，然后喜欢这个世界这样子，觉得他有讲这句话让妈妈听。你是妈妈，不要用好像，你就是，我也是妈妈。来，有些人说胎梦可以预知性别啦，胎梦也是非常有趣的。我记得我最早做胎梦的时候，是我们交往大概1年半的时候，那时候我们都还没有计划生小孩，也还没有动人，什么都没有。这集的重点就在这段故事里面。这个真的很奇妙，那时候我们正还在谈恋爱初期，同居嘛，睡觉，有一天早上起来，我很兴奋把你摇醒，说我做梦梦到什么。跟你说胎梦，我觉得很有趣一点是，什么梦我都不记得，但那个梦我记得非常清楚，很像在一个球场，铝制的阶梯，我跟你就坐在阶梯上，抱着一个小孩，那个小孩我不知道性别或什么，我只知道很安详的睡在我怀里。然后另外一个小男孩就站在栏杆那边，很开朗，跟所有经过的路人打招呼：“你好，我叫做随轩。”就他有一个名字，非常的清楚，他还知道是哪个随哪个轩，非常的随，玄学的玄。那时候只觉得这名字那么拗口，我们两个就是很淡定看着那个小孩，很开心的跟所有经过的人打招呼。也因为他很热情，所以大家都有回应他。然后我就觉得 OK， 这小孩很快乐，我就是知道那是我们的小孩，而且我很明确知道他是男生。虽然我们做试管在美国啦，美国是可以揭露胚胎性别的，但是在揭露胚胎性别之前，我们两个人就有共识说 PGA 检测一定要健康，因为我们希望小孩健康，所以他健康是第一个考量。再来就是胚胎等级，我们选最高的。也很神奇的是，胚胎等级最高又健康，符合条件的就只有一个，就是男宝宝，就是现在恭喜。其实中间我们的计划原本是我现在生一个女生，然后你生一个男生，结果最后还是变成那个梦里的，我觉得也是，也是蛮妙的。故事的重点就是我们会有小孩，这一切完全就是从这个梦开始。我们两个关系里面，我比较像是计划推行者，我就是会很常 picture 一些事情，拉着我一起去做。我们觉得我们可以做这件事情，因为你讲这个梦，虽然你只觉得无心讲了一下，可是事实上我就觉得说，我们可以想一想要生小孩的事情了嘞，渐渐的就往那个方向去。除了这个胎梦之外，怀了恭喜之后，我们两个不约而同都还有在各自做自己的胎梦，还做一样的，我觉得很鸡皮疙瘩，都是跟眼睛有关系。像我就是在黑暗之中，你就只看到一双大眼睛，很大很明亮的眼睛，但我看到现在是蓝色的眼睛。不管，重点就是那个眼睛。我还有梦到我抱了一个出生的小孩，就是恭喜出生了，然后他的五官我都看不清楚，只有眼睛我看得特别清楚，就是那种外国人的一折很深的那种大双眼皮，然后眼睛是咖啡黑色的，那个眼睛这样一直看着我，很水汪，很漂亮的眼睛。我觉得恭喜就是这样，确实是一折很深的双眼皮，然后眼睛咖啡色的。我常常都觉得他张开眼睛比较好看。他是啊，他是啊，所以我们梦到
的时候，他永远都是张开眼睛的，很神奇。我觉得胎梦是无法解释的，巧合度很高。我们今天在默默讲到一些有关玄学的事情，这样子，但是蛮有趣的，所以跟大家分享 before 跟 after 的这个差异的 gap， 你最后的心得是什么？我觉得有些东西还没有经历，因为毕竟我们产前怀孕期间，你还有焦虑到它包含未来的学习、学校资源啊，要报哪一间学校，什么时候要上课啊，要抢学校什么之类的，希望怎么培养他去了解他的兴趣在哪里。这一段是宝宝时期，还没有那么明显的，我现在还在焦虑中。但如果以前后有焦虑的，然后已经发生的来看。当妈妈就是会很焦虑，就像你说的，你看你生他那个过程，我还是很焦虑。然后生完他，黄疸素质降不下来，我也在担心。他每天早上起床第一件事情就是打开平板看一下黄疸素质是怎么样，然后他的体重、他的喝奶，每天都在看这些不同层面的焦虑。但我觉得我应该是继续焦虑下去，我会把这份焦虑放在心里，只跟你分享，不希望我的焦虑去影响到他。经过这一切啊，我觉得产前的焦虑必然有，但这就是必然的、啊。也不能好像跟妈妈们说啊，你不要焦虑啦。哦，对，我觉得我们两个只能够彼此分担这个焦虑，不要把焦虑变成限制，怕小孩受伤或怕小孩怎样，然后就不让他怎样，这样就是不好。但我觉得这种焦虑一定会有，找个人跟你分享焦虑，我觉得会好很多。我自己的这个 before after， 我只觉得好神奇，这样就有一个宝宝，然后这个宝宝很我们家，我不知道怎么讲，就是我们家的小孩的感觉，看就是很喜欢妈妈滤镜。那今天分享就到这边了，还是结束一个很突然。如果你们也有一些产前跟产后的焦虑的差异，也可以跟我们分享，或者是你有做过什么很神奇的胎梦，也可以留言再跟我们分享。喜欢的话记得按赞、订阅、加分享。想要说拜拜。